不少长者因为年纪大，四肢比较无力，外出都依赖电动医疗辅助车，不过也引发了交通乱象。有民众发现，在花莲市上志桥附近有电动辅助车行驶在快车道上，还违规跨越双黄线左转，险象环生。警方也提醒，这样不但很危险，还可以依法开罚1200到3600元。骑着电动医疗辅助车摇摇晃晃穿梭车阵中，接着还直接逆向超越双黄线，疑似想要左转，没遵守交通规则，险象环生，吓坏路人。他们驾驶还蛮危险的，而且很常容易在挡住车道，比较不喜欢靠边行驶。会突然挡在路上，然后骑很慢，骑太快的话可能会突然被他们吓到，会来不及刹车。辅助电动车危险驾驶这一幕出现在花莲市上志桥，电动辅助车应该要比照行人的规定走在人行道上。根据道交条例，如果违规没有照号制走，或是不走人行道，随意穿越车道阻碍交通，最高可以罚到3600元。电动代步自行车属于行人辅具，本案违规行为可依道路交通处罚条例78条1项2款或3款予以裁罚。再看一次惊险画面，穿梭车阵违规跨越双黄线，与轿车抢道，实在危险。警方提醒，一定要遵守规定，毕竟挨罚事小，最怕危及生命，得不偿失。记者陈金燕花莲报道。